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洋洋，欢迎收看 MixHonor 大设计。就算真的买了直升机，也只有在极少数的情况下才会使用得到，其余的时间都是待在家里积灰。为了让直升机没那么占位置，也方便运输，法国 Avson 航空航天公司研发出了可折叠式直升机 Mini Max。你敢开着它去冒险吗？ Mini Max 长3.58米，宽2.56米，高2.15米。为了方便运输和储存，设计人员干脆连飞机外壳都省去了。不过除此以外，直升机该有的设备一个也没少。Mini Max 整体看起来非常紧凑，露天的座椅背后安装了发动机等一系列设备。为了方便加油，连油箱都是可以拆卸下来的。该直升机的主要框架是由碳纤维打造而成的，以达到轻便的目的，因此整机并不是很重，只有115公斤，但是最大载重量可以达到220斤。在它的头顶上有一个5米多长的螺旋桨，屁股后面的杆子上也有一个尾桨，不使用的情况下可以拆掉螺栓，把尾桨直接卸下来。头顶上的螺旋桨只要沿着飞机机身纵向折叠，包括三脚架也是可以收拢在一起的，到了目的地后再组装拼起来就好了。据悉，该直升机的最快时速可以达到120公里，续航里程将近250公里。就是这光秃秃的绑个安全带四处飞，总感觉有点危险。这要是发生故障了，真的是拿肉搏了。视频元素来自 Morgan Dalit， 由 MixHonor 创意公园翻译剪辑制作。感受最美创意生活，请关注 MixHonor 创意公园。